一个人手中拖着乌龟，就把它放进了能让其瞬间进化上百万年的装置。然而当装置刚一被启动，里面的乌龟立马则开始了快速进化，不一会儿的功夫，它就变成了一个体型巨大的怪物。不过这时他们发现，进化后的巨龟却带有很强的攻击性，但这个聪明绝顶的浣熊还是想到了可以将暴力基因过滤掉的办法。在经过多次实验后，他们也终于弄出了性格温顺的兽人。但其实这个浣熊也是不久前被至高进化抓来改造过的实验品。可至高进化此刻发现眼前浣熊的智力似乎已经超过了自己，于是他便打算在天亮后取下浣熊大脑做进一步研究。 What about the rest of batch 89, sire? Incinerate them。说完，浣熊则被关进了牢房。为了能逃出这里，于是浣熊凭借聪明才智，利用牢房里的边角料，很快就组装了一把能打开牢门的钥匙。What is that? It's a key. I'm gonna use it to get us all out of here. 然而，就在浣熊打开好友莱拉的牢门，刚一将其放出来，莱拉却被身后的至高进化开了一枪。紧接着，愤怒的浣熊扑上去，对着至高进化的脸就是一番疯狂挠爪。随后，他捡起地上的枪。不一会儿的功夫，就把赶来的守卫都给解决掉了。之后，浣熊又在一阵枪林弹雨中蹦上一艘飞船逃了出去。而从此以后，在太空中便多了一位行侠仗义的超级英雄火箭。后来，他还结识了格鲁特星爵等人，并最终在虚无之地安顿了下来。不过有一天，在虚无之地附近竟然飞来一个浑身闪着金光的男人。这个火箭刚一脱下马甲，他就被一个天外来客把他撞飞了出去。可就在这时，格鲁特从天而降，则把其给包裹了起来。不过男人挣扎着还是飞向了上空，在厮打中，男人很快挣脱束缚，化成一团火球，就让格鲁特变成了这个造型。然而当格鲁特迈着方步刚一逃走，这个勇度的传承者克拉格林便要准备使用哨剑攻击男人。 Who threw this thing at me? Baby。紧接着，这个男人亚当还闯进房间，将火箭打成了重伤。不过，当毁灭者愤怒地冲向亚当后，他依然不敌亚当钢铁般的身躯，并被其按在地上暴捶起来。可就在这时，后面的星云走上前，还是将亚当一刀给偷袭了。That hurts。说完，亚当便倒在了地上。而与此同时，火箭这边在经过一番抢救后，他们发现火箭体内已经开启了自毁程序，如果不能在两天内找到密室，那么火箭就会直接挂掉。于是众人决定留下克拉格林与太空狗负责看守虚无之地，其他人则全部出动前往当初改造火箭熊的太空奥格基地寻找密室。不过在途中，一伙太空掠夺者却闯入了他们的飞船，而为首的人居然是复联四中从过去穿越而来的卡莫拉。随后掠夺者又给每人发了一件奥格基地的服装，方便他们潜入基地后伪装自己。然而当他们来到基地表面后，只见星云伸手变出一个吸盘，就把下面的生物防护层开出了一个洞，接着他们则从外面钻了进去。但此刻里面的人也察觉到了异常，并派人赶了过去。随后双方便开始打了起来。 You're a kitty cat. Violent rage。在一番混战后，卡莫拉还逼着对方的人交出了改造火箭的数据库。不过星云此刻发现里面的密室却已经被这个记录员转移到了他的大脑上，于是众人决定要前往另一个星球去找到至高进化和他的记录员，然后拿到密室。可就在他们刚一降落在这个跟地球环境相似的星球后，星爵他们发现下面的人居然全都是这个样子。这群长着人身兽面的物种在看到从天而降的星爵他们时，只见他们拿着手里的家伙就向星爵他们发起了攻击。说完，格鲁特立马变大身躯，则把这群兽人全都给吓跑了。不过这个摔倒在地的兽人在得知星爵他们并没有恶意后，于是便将其带回了家中，并把至高进化的所在地告诉了星爵。然而当星爵带着格鲁特跟星云要去见至高进化时，这两个守卫在一番检查后却只把没有携带武器的星爵跟格鲁特给放了进去。不过俩人刚一来到里面，星爵就看到了那个记录员。 Yeah, you take it, the pass key, it's in that thing on your head。可这时他身后的至高进化却叫住了星爵。就在至高进化拖住俩人的同时，外面的战猪也接到指令去星爵的飞船，要将火箭给抓走。 I got 89P13 and I'm on my way. We're in possession of the subject.
说完，至高进化的飞船则拔地而起，准备离开此地。与此同时，这个战猪还被卡莫拉给偷袭了。不过当卡莫拉被摔倒在地，即将面临危险之时，那个来抢攻的术士亚当却从外面把战猪给撞飞了。紧接着战猪刚一起身，他就被亚当把猪头给掰了下来。而此时卡莫拉也趁机救走了火箭。另一边，这个全副武装的格鲁特在跟星爵俩人配合着，不一会儿的功夫，他们就把身旁的守卫全都给放倒了。随后星爵扑向记录员，就把其从空中按进了水里。下一秒，他们便取下了记录员头上的密室。回到飞船后，火箭也在众人的帮助下终于被救了过来。之后银河护卫队成员集合完毕，便向至高进化的飞船发起了猛攻。经过一番酣畅淋漓的厮杀，没过多久，他们就把这群半机械怪兽全都给解决掉了。随后众人又将被抓的孩子们都给放了出来。可就在火箭要把这群小浣熊也给带走时，那个至高进化却出现了。You are an abomination! You think you are more! 8, 9, 8, 1, 3! The name's Rocket. Rocket Raccoon.紧接着，至高进化便在众人的合力打击下被消灭掉了。在影片结尾，这个重组的银河护卫队还增加了几个新的成员，而且其中居然还有这个术士亚当。那么在今后的漫威系列影片中，这个看似不太聪明的亚当又会给我们带来哪些惊喜呢？我是白狼，我们下期再见。